Hello，大家好，我是花花。今天我们讲的是第637号题，Average of leaves in binary tree 就是，叶子节点的那个平均值，二叉树中叶子节点的平均值。好，那我们看一下这道题目，题目描述，给你一棵非空的二叉树，注意啊，它强调了非空啊，返回这个它的每一层的节点的那个平均值。那它这边给的样例就是这个二叉树根节点是三，然后有9和20、15、7。那它要求你返回是每一层的那个平均值。那第一层的话只有一个节点，所以说是三。那第二层的话是9和20的平均值，就是14.5第三层的话是15和7的平均值是11。那就是话你要返回每一层的那个平均值。拿这道题目的话，其实有两种做法。一种做法的话是那个叫DFS Depth First Search，就是 recursive 来做。但是就是说我可以用常规的中序便利或者前序便利吧，先访问这个节点把这个，然后我用一个 vector 一个数组来 track 我每一层的元素的个数以及每一层元素的总和。那我便利完这边便利完所有节点之后呢，我是不是得到这个所有的每一层的所有的元素的和，然后以及每一层所有元素个数呢？有这个一个。这样两个数，应该是两个数组，有这样两个数组之后，我就能求出平均值了。这是 DFS 就是通过这种recursive 便利的方式来做。另外一种方式呢，就是 BFS better first search 就是一层一层来做。我先把第一层的节点加到一个队列里面去，我把第一层所有的节点处理掉，我算出它的和就平均值，然后我把它每一层节点的所有的那个它的子节点放到我下一个要处理的数组里面去，就是我的那个下一步要处理的数组，这样我一层一层来做。那这样的话，我也可以我每次的话处理是一个层面。比如说第一层我处理了三，然后我会把三的子节点9和20加到我的那个下一个要处理的数组里面去。那我在处理9和20的时候呢，我会把这所有第二层节点的所有的子节点加到下一次要处理数组里面去，就15和7。这样我一层一层处理，它这两个算法呢各有好处。那个 DFS 呢就是比较简洁一些就是它 recursive 递归。那 BFS 呢，理论上说它更快一些，因为它没有这个extra 的那个 function call。如果它的树很深的话，那你这个 stack 其实这个 call stack 的那个就是 stack 的话，其实cost 也是比较大的。好的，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它 code 啊，看它 code 给你的是一个根节点，然后的话返回的是一个 vector of double array。那我们拿到题，尽管它题目已经说了它有可能是非空数那我们还是做一个防御性的编程啊。如果它这个 root 是空的话，那你当然可以这个用非的这个符号改叹号非符号来判断。那我们也可以用这个C 加加11里面那个 nulptr 这个关键词来判断这个指针是不是空的。这个要比 null 好一点，就是说它不会把这个指针 cast 成一个整形。那 PTR 是一个只能支持指针类型，只整形匹啊、整形的话是无法编译通过的。好的，如果它是空的话，我们就返回一个空的一个数组那就行了。它这边用那个 initializer，它会自动把它转换成那个 vector of double。好，如果这个不为空的话，因为我们首先是做 DFS，我们要写一个辅助函数，然后这个辅助函数呢，我们需要传两个数组，当然我们可以把它合并在一起，用一个数组来表示。那我就要用一个 vector pair，那我的 pair 呢，它的 first 我用表示它的 sum。注意一点，它这边说了所有节点的值，它的取值范围是一个32-bit 的 signed integer，它就是说会到二的31次方减一，是个很大的数。如果说你多个数相加的话，它就可能会超过32位整形的表示范围。所以说这边我们不能直接用整形，我们要用那个 long long。尽管说它应该是64位的编译环境，那我们为了确保说它一定给我们64位的整形的话，就用 long long。好，它。这个用是来表示那个 sum 然后我们就要利用一个 integer 来表示那个 count。我们把这个数组叫成那个 sum count。好的，然后呢，我第二个数组当然是我的那个返回值了，double 的 answer。好，
在写这个真正写这个函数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下怎么把这个 sum count 变成这个 answer。假设我们已经把所有的结果都放到这个这个数组里面去了，它是按照那个层放的第0号元素的话，第0层啊。那我们怎么把这个东西转换成那个最后的答案呢？就是我们只要for 循环，我们可以用这个 const auto 然后加一个引用符号来表示是取的是引用，然后我们就加叫 pair 或者我们也可以对，就用 pair 吧，p 来表示它 sum count。那么我们只要把 answer 里面pushback 这个因为它最后要求是 double，我们现在是 long，我们做一个那个 static cast，这是比较推荐的一个方法，不建议大家使用这个语言括号来进行强转换。这 static cast 是 C 加加的那个新11里面的新的标准里面的，建议大家使用一种类型转换方式啊。那我们就把这个 p 的 first 它的和转换成 double。那么我们再除上至它的那个除以它的那个 count p 点 second，那你当然不用担心它这个 p 的 second 会零了，如果是零的话，它就不会进入这个进入这我们这个数组，这样的话我们答案就有了，然后我们只要 return 它就行了。好，接下来就达到了那个这个在做这个 DFS 这个函数，我们需要一个前序便利。就是我先要处理这个节点，然后访问它的左递归处理它的左边节点，然后递归处理它右边节点。那我们就把这个函数叫做那个 pre-order 前序便利。那么的参数当然是这个 tree node 了，这个 root 根节点。然后我们需要一个深度信息，深度信息是用来帮助我们来去 access 它到底是在这个 sum count 的数组中的哪一个 index。那么当然我们要把这个 sum count 的数组传进来。这个时候要加个引用，不然的话我们是无法改变它的值的。好，第一步当然也是判断一下它这个节点根节点是不是等于空，如果等于空的话就返回，什么都不用做。否则的话我们就要处理这个根节点这根节点的话，因为我们这个 sum count 的这个数组呢，其实并没有初始化过，也没有构造过，所以说我们在这个 preorder 过程中动态的去更新它。那一个要求就是说，它如果说我需要访问的元素比我的索引大，那么我是不是要先添加一个元素进去呢？就是意思说我的 depth 如果大于等于我这个 sum count 的 size。假设我 depth 是零，我要访问第0号元素，但是我的 size 也是零，那这种情况下我是不能访问第0号元素的，所以说我要先给它 pushback 一个这个元素进去当然我们 pushback 的话是 pushback 一个空，不是空元素啊，就创 pushback 一个零零，就是它的初始值，就是表示它的和是零，然后它的总和总数量也是零。好，那么有这个我们。因为我们是前序便利，所以说我保证我每一次便利到一个新的节点的话，它的上一层节点已经存在我这个 sum count 的这个数组里面了，我们就不用如果保险起见的话，你可以用 while，但其实是因为我们是前序便利，所以说这边用 if 也是可以的。如果你用中序便利的话，如果你先递归处理左节点或者递归处理右节点，那这个地方一定要用 while，就是说你要访问一个元素，它比我这个东西 size 要大的话，我要创建它新的那个元素出来。好了，那我们这边有这个创建好这个初始值之后呢，我们可以进行那个处理。如果说我这个元素已经被创建过，那我当然是去更新它，我就不需要重复创建这个新的元素。好了，那我们就用这个 depth 来访问这一层的一个结当前的那个中间结果了，可以说。那么它 first 的话是和，那我们当然要加等于这个 root 的 value。然后它第二个元 second 的话是它的计数，就数量一共有多少个元素，那我们加加就行了。然后的话，因为我们说第一个方法是DFS，就是那种 recursive 的话，那我们就是递归处理，递归处理它的左子数那当然是 depth 加一。然后是这个 sum count，就继续把这个结果
中间结果传下去。那么同样的话，我们进行一个递归处理右子树。注意这个递归处理这种 depth 这种地方，千万不能加加的话，你就在处理右子树的时候，它的值就不对了。OK，我们这边就用 depth 加一就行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我当然没有 call 它，最后这边要 call 一下这个 preorder 然后是 root depth 的话初始值是零，然后它的 sum count 的话也是这个空的一个数组，然后这样就完成了。运行这 code 看一下，好，编译没问题，答案也是对的，我们来提交一下看看能不能通过。通过了16毫秒还行，运行时间还行。好，那我们看一下，这是第一个方法，用 DFS 的方法来做的。就是递归便利啊，就是递归处理啊，左子树右子树。然后，如果它的深度大于我当前这个中间结果的数组长度的话，我们就创建一个新的元素进去，它的初始值当时00，和是零，然后答案那个计数也是零，然后最后我们就把这个 sum count 的数组转换成最后答案就行了。好，这是 DFS 的一个做法。那我们先。就讲了这个东西之后呢，我们要讲一个 BFS 的算法怎么做的。好，我们先把这个代码注释掉。同学们可以继续参考的答案。我把它全部移下来吧。全部移下来。把整个全移下来。然后把这部分删掉，我们要写一个 DFS 的 code。同理，第一步就是判断它是不是空的，如果是空指针的话，就是返回。然后我们要 BFS 了，当然同样的话，我们创建一个这个答案数组answer。然后的话，我还需要一个两需要我需要两个数组，一个是说我当前的要处理的一个节点的一个数组。那么它的类型的话是 trinode 的指针，current，我还需要一个 next，就是我下一次要处理的下一层的一个所有的指针，所有的节点的指针。好，那么第一步，因为我们知道根节点只有一个，所以说我们可以很确信的把这个根节点的值。我们可以，哦不，我们先把这个当前要处理的数组我们可以当然可以单独处理那根节点了，但是我们可以做更通用的方法，所以说我们先看这等会再处理这个结果，我们先把这根节点加入到我当前需要处理的这个列表里面，那我就用这个 push back 就行了，然后呢，我叫 while。while 这循环当我这个要处理的列表不为空的时候，我要做什么事情呢？我要便利里面所有的元素。同样的话，我要把这个这当相当于这相当于是处理每一层了这个循环就是处理 process every level。这个就相当于处理一层，那我每一层有个总和，这个是零。那么对这一层里面要处理的所有的节点的话，我当然就是把它的总和它的值加到我的总和里面去。另外还要处理的是说，我需要把下一层要处理的元素加到里面来。如果说它的左节点不为空的话，那我把它左节点加到我下一次要处理的元素里面去，下一层的处理元素去。同理，右节点也是，右子树也是但是我这边只处理它一层的节点，就是右节点，加进来。然后的话，我这样的话，我变循做对这个内循环做完之后的话，我就有这一层的所有的树的和了。然后我把这一层所有的子节点，所有的下一直接的下一层的节点加到了我的下 next 数组里面去。
好，这边的话，我就要把这一层的那个结果啊放到这个答案书里面去了。我们还是用这个 static cast 啊 double 啊，把这个 sum cast 成 double，然后除以上什么呢？除以我这个 current 的 size 就行了。我 current size 就是说我这一层有多少个元素。好，这个 current 怎么来呢？对于下一层的来的话，下一层的要处理的节点的话，我们就从 next 来的。所以说我们这边做一个 swap，把 next 和这个 current swap，然后我们把 next 清空。用 swap 的好处呢，就是说它不会复制，不需要复制啊，它就把那个相当于把内部的指针换一下，就是 current 指向了 next 指向 current，然后我们代办这边是要把那个 current 清空啊，把 next 清空，这样的话我下一次的话就不会有新的元素出来了，就是这个 next 每一次处理的时候 next 是新的一个空的数组。那我就可以把下一层放进去。好，这样的话，我们其实是已经做完了那个 BFS 也做完了，我们就返回这个结果就行了。为什么最后我们这个循环终极条件是这个 current empty 呢？就是说，如果说我这一层处理完之后，它没有任何的子节点，那么我的 next 数组是不是为空的？next 数组为空的话，它会 swap 到这个 current 里面去，然后呢 current 在下一次循环的时候就会变为空，那就会跳出这个循环，那我就处理就结束了。好的，那我们这个 BFS 也写完了啊，看看这个能不能编译运行啊。哎，我们返回的是空，为什么是空呢？谁能告诉我为什么返回是空？奇怪，这边少了一个感叹号，原来是不等于空啊，不等于空的话才开始做这个循环。哦，这个答案是对的。OK，我们提交一下。哦，通过了。我们看一下运行时间，16毫秒啊，和刚才其实差的并不多。好的，我们再来看下 code，就是这道题我们提供了两种解法，一种是 DFS，一种是 BFS，就两道题的就是实现起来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但是可以说各有千秋吧。当然了，DFS 的代码更加那个简洁一些，它递归处理左右子数啊。那这个 BFS 呢，你得自己 handle，就是要做一个要把创建一个 next 的数组，然后把下一层的处理节点全部放进去。但是它这个总的空间复杂度的话也是 O N 啊，其实和 DFS 没有什么太大差别，因为你就最多就那么多节点，你不会无限膨胀，它不像 search，它那个节点会膨胀非常快，这节点的数量是有限的，所以说它不会膨胀。那它的是。时间复杂度、空间复杂度其实都差不多。好的，那这道题的话，还是涉及到比较基础的题啊。但是我们提供了两种不同的解法啊，希望大家能够从中学到 DFS 和 BFS 两种不同的算法，在处理这个题的时候的区别。那 BFS 的话，它就不需要递归，就一个函数，一个 while 循环就可以了。但是你得不断创建你下一层要访问的节点，然后。处理对下一层进行处理，然后产生新的下一层，这样子一层一层做。DFS 的话就是递归处理左边和递归处理右边，然后做完之后的话，我们最后还是要做在这边的话，我们要重新处理一遍啊。这个，因为我只有全部做完之后，我才知道我每一层的总和以及每一层的那个个数，我才可以得到我最终答案。所以说，它这个是最后一步。而 BFS 的话，它更加更接近题意啊，它是一层一层处理，所以说我处理完一层之后，我就有这一层的答案了，就是还是完全两个不同、完全不同的方法。好的，我希望大家从这期节目中能够学到一些东西然后也不要忘记关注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视频进行点赞转发，然后我是花花，我们下期节目再见。